今天给一位快到预产期的江苏小姐姐搭配42天月子套餐。小姐姐没有订月子中心，婆婆照顾，为了避免婆媳矛盾，就直接订了搭配好的月子套餐。我们给她搭配了全麦窝包馒头，无糖松软易消化，42天不重样，杂粮粥作为早餐，几十种谷物搭配，营养同时控糖控体重。再就是最重要的掉体重的月子水，月子里1天1包，代替白水红糖水排热露。怀孕前快坐月子的姐妹可以准备起来。